齐贤信呢，今年也是第一次参加服贸会，今年有机会，作为唯一的一家网络安全企业参与服贸会，其实齐贤信我们是非常荣幸的。而且服贸会一直都感觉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一个非常高端的一个服务贸易的一个交流平台。我们是今年第2次参加了，在这个平台上的话，我们也有很多可以跟我们的客户、业务伙伴，甚至潜在的合作伙伴有很多的这个交流。在线上线下都有这样的交流。我们在服贸会期间也会有预期跟我们的业务伙伴的这种签约的安排这都是服贸会给我们提供的一个很好的平台。华为展台呢，今年重点展示了华为公司在这个人工智能基础 ICT 基础设施领域的一些创新和成果，以及基于呢这些创新成果在智能制造、智慧城市、在医疗、在交管等等领域吧所做出的一些案例的实践。我们觉得呢，这个服贸会作为面向全球化的这样好的一个平台，能够给予我们这样的企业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展示机会。服贸会，我来了。服贸会，我们来了。